再一次跟大家打招呼，新知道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们是 Dreamers。Hello， 我是雪芙。Hello， 我是米琴。Hello， 我是玉芳。大家新年快乐！哇，好，真的很难得的机会，跟在这里跟新雪芙朋友一起跨年，然后刚刚也倒数了，大家开不开心？哎，我们是从去年到变成今年，就是总共两年，是跨一年，对，跨一年，哇，好特别哦，很特别的日子。有。其实我刚刚就是倒数的时候啊，就是因为今年是我在台湾就是跨年嘛，嗯，然后我其实有想到就是在韩国的我妈妈爸爸，真的有，就是今年就是没办法陪他们跨年。那你有没有什么话想？韩文的新年快乐跟你韩国的朋友跟家人说新年快乐。好，那我跟我妈跟爸说一下，사랑하는엄마아빠새해복많이받으세요，많이받으세요，就是新年快乐的意思。谢谢。好的，那雪芙有拜年的话吗？有半年的话，在新的一年呢，祝大家身体健康，然后要赚大钱，还有幸福美满哦。对，好，那接下来这首歌就是我们的抒情歌，软弱，谢谢。